桃园市政府为着要让市民安心来过年，推出着过年无买收单的这个服务，包括着病院的急诊、各种防疫的专线，拢提供着24小时的服务。而且这个车帮照走，风景区嘛照开放，要让桃园市民伫过年时啊，若要看医生、要佚佗、要坐车，拢无问题。 过年到啊，难得会使好好放松，为了让市民真正会使安心啊过年，桃园市政府就推出过年服务无休困，让市民伫过年期间免烦恼生活无方便。像疫情期间，民众真关心的医疗服务。 医疗食安无休困，为29暝到正月初5急救责任病院急诊24小时无休困，各种防疫专线1925安心专线甲长照服务专线嘛无休。那春节期间我们11家主要责任医院如何保有急诊、门诊跟住院的能量，这关系到市民跟病人的这个就医的权利。 过年时啊，大家上关心的交通运输方面，计程车一抓加收50块，机场排班的计程车一抓加收100块。29暝到正月初5，路边的停车场无收费，交通号志维修甲路边通报拢都无休困。啊，若观光行村台湾好行有4条客运路线。 大溪快线、小有来线、石门水库线、东眼山线，除了围路暝甲车停驶以外，29、初2到初5拢是用假日的班表。风景特区像虎头山、甲板山行馆，伫29暝、初甲初5拢是正常开放。环境清洁方面，复兴区29暝正常清运。 围路暝甲初3早起8点会清运一抓，初6才恢复正常清运。桃园区以外，29暝围路暝甲初5早起9点会清运一抓，初6恢复正常。其他方面，桃园市民想要运动，也是看展览，桃园的运动也是艺文场馆，伫过年时啊拢有开，实际营业时间。详情会使上桃园市政府的网站去找。今日一摆过年假期，咱乡亲不妨好好规划一下，让这个新年有一个好的开始。